拉胯的片片花在青濑岛平海寨西边有个片片花尾中的薄荷，但咱仔细一看啊，这名写的分明是甜甜花呀！你这片片花没文化呀，建议去上个大学。妈的绝了！大家好，我是天天玩游戏不跟视频，简称天王星的西魂啊。本期视频由小伙伴们的舰长充电赞助播出，也感谢每位3连关注的小伙伴，祝大家一夜暴富。有些视频想跟各位一直以来支持的粉丝们说一声，麻烦看到最后就不耽误大家看正片了。那么以乐弹幕走起来，让我们直接开始。高处不胜寒，我们知道啊，在大世界调时间的时候，视角是会上升到空中的，然而在到期的青濑岛却不会。不管你是在地面上，还是在天上的天云卡，视角都不会往上移。您这是恐高了还是咋的呀？独一无二的雷神。在冷知第一期中我们就说过，元素满充能情况下，切换角色的时候会有元素的虚影浮现，充能满的一瞬间还会闪一下。温迪好歹有个玻璃球，钟离也给自己发了个神之眼，而我们的雷神是直接没有神之眼的，因为不需要像温迪、钟离一样伪装成凡人尘世闲游，直接光明正大的摸鱼。而神之眼作为外置的魔力器官，元素威力都是飞到神之眼里面的。在充能未满时，飞进去的瞬间会闪一下，在满充能的情况下，飞进去也没有任何反应，因为已经满了。雷神就是直接飞进体内，充能的时候身上跟放烟花一样。雷神的朱愿白眼之轮在自己身上与在他人身上的时候是不一样的，区别就是其中3个愿力点会变成雷元素。果然雷神要有雷神专属的样子。服装的小细节，每个角色的服饰都有一个名字，都比较符合角色的设定和风格。目前只有安博的服装名字是带括号的，秦和芭芭拉有限定服装，更换服装后，在角色列表中的头像也会发生变化。谢呀，米哈游！而且两姐妹换衣服的时候会有语音。循着海风的方向，不知道今天的海风会是怎样的味道。这样精致的夏装，可不能弄脏了。芭芭拉的夏日特别演出要开始了，要一起去海边吗？为你唱一首适合夏日的歌曲。9条沙罗的身高，9条沙罗是目前已有的女性角色中总身高最高的。倒计成下面这个蓄水池里，只有9条沙罗能够站在其中，其他女角色都会进入游泳状态。之所以说是总身高最高，大概是因为9条上的目肌所以比较高，换成大高个男生都能站在这个水池里面。重男轻女阿贝多，还是这个水池。多人联机的时候发现，阿贝多将拟造杨花放水里，9条正在刹那之花战时，他一点反应都没有。换个男角色一来就升起来了，嘿，你搞针对是不是？随后我又单人测试了一下，嘿，又行了，莫不是在消遣我9条沙罗？可真行啊！有一个人前来买瓜，原神里面有一本新六狐传，在第4、第5卷说了这么个故事：有个人来买瓜，然后各种刁难瓜老板，发现瓜老板的秤有问题，然后暴打了一顿这个奸商瓜老板。这个大概是参考了华强买瓜的梗，然后写法又参考了《水浒传》中鲁智深拳打镇关西，建议大家去游戏里面看看，然后再找一下华强买瓜和拳打镇关西，会有意想不到的快乐。你记得你杀了多少只史莱姆吗？福建生物志里面敌人与魔物列表上面有个数字，这个数字就是目前你杀死的该怪物数量，也包括 BOSS。快去看看你的辉煌战绩吧。某科学的雷金蝶在图鉴里面打开雷金蝶的详情，描述中有这样一句话：在黑暗中跃动的电光，不知道是否寄托了谁的信仰。这么明显不会有人不知道吧？这是哔哩哔哩名字由来的一部分，某科学的超电磁炮里面衍生来的，为主角炮姐玉班美心表达信仰的一句话。你问我原话是什么？看看弹幕吧，弹幕会告诉你的。生气的角色，我们用重剑角色平 A 的时候迅速换角色打断，再切回来会发现部分角色会短暂的面目狰狞，好像生气了。优来姐姐，你这有点吓人了。其实是因为部分角色平 A 的时候会有面部表情动作，在动作过程中切换角色打断了，再换回来时表情还停留在刚才的动作中。我就说嘛，何必为这点事情生气呢？好惨一愚人众！还记得明神岛悬崖边那对愚人众小情侣吗？如果我们到海基岛的副本中，会发现这个长颈侍女竟然在这偷汉子看风景。花前月下，风花雪月。但这次让我把你砍了个狗男女吧。地名的冷知识：海奇岛，英语模式上是瓦塔斯米 Iceland， 也可以叫海神岛，但谁让到期只能有1个神呢？大概因此就改叫海奇岛了。
踏背叉中的踏背指的是古日本炼铁的工艺，也可以指代炼铁的炉子。在人王2中还有个名为独角踏背的怪物，琼基也。琼基是古时候美玉的代称，同时也被形容为美好的诗文。原胡天有的正黄眉古诗曰：琼基数玉充诗长，岁寒与尔同风霜。龟梨园游戏中说是龟中和钟离名字各取一个为龟梨，但我有个脑洞，他们取名字的时候会不会取龟中的龟字和钟离的钟字叫龟中园吧？取龟中的钟字和钟离的离字叫钟离园吧？莫名想到了东南大学和南京大学合并，叫什么名字呢？两个学校都想保留自己的特色。南大校长比较贼，他就出了个主意，你知道吧？这样，你们学出一个字儿，我们学出一个字儿，你们出东南大学的南，我们出南京大学的京，咱们叫南京大学吧。东南大学行，你他妈少跟我玩文字游戏，对吧？你要这么玩，我们出东南大学的东，你们出南京大学的南，咱们叫东南大学算了。南大说我还不干呢，对吧？而龟中也是我国古代神话中的一种神兽，大概可以预见未来，还是为数不多没有具体形象设定的神兽，也就是说都不知道长啥样。鹿华池，璃月的鹿华池现实原型是盖华池，在四川环龙地区就有，非常好看。梨花洲，梨花是一种植物，也就是在满地长的这些，现实中在长江流域分布最广泛，还可以追溯到白居易的一首诗：浔阳江头夜送客，枫叶荻花秋瑟瑟。这个山念奥藏，在英文下可以看到，意为室内隐蔽之处，可能是因为有很会聊天真菌的洞府吧。望舒客栈，望舒是中国神话传说中为月驾车之神，也可指月亮。顺带一提，望舒客栈里面的角色淮安和严孝，可能是出自新龙门客栈里面的周淮安和常严孝。好的，那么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正片内容了。不知道这期视频你们是否喜欢？麻烦动动手指让我看到吧。正值原神1周年，咱们也将开启新的道路，会上线几个新节目，之后冷知识的更新频率会降低，与其他几个节目轮流更新，保证都是魂魂很用心做的。魂宝的视频你们就放心看，大胆3连就完了。一个是原神的漫画解说，给各位讲讲故事，讲故事之余，我还给大家安排了漫画的全配音，过几天就会上线，希望大家能来支持下，不然没经费跟后续了。另一个是提瓦特游记，带各位从头再走一遍提瓦特，漫步在提瓦特的山河风景之处，领略各地的风土人情与历史过往。目前根据3个国家分为3个篇章：蒙德孤独、璃月一探、稻妻苦旅。之前说的手书讲故事系列也继续招募会画画的小伙伴，希望大家都能来支持一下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内容，请一定要记得3连并关注这个很细的 UP， 带你长奇怪知识，一起快乐原神，还可以转发给一起玩的小伙伴，给他们也长长知识。最后感谢你陪伴的时间，期待下一次更好的相见。